好，来继续来看高雄市政府今年的跨年晚会是选到港区来举办，搁来打造着双舞台，由胡歌甲号角响起共同来主持。三位主持人今仔日到高雄的蛤蟆星，替这个跨年的晚会来做暖身。 中国天龙胡歌，还有号角响起，耗子甲阿翔，今日这三个人做到高雄港区蛤蟆星，现场有真侪观众来这里支持因。因来到高雄蛤蟆星，是因为伫年底12月31有一个重要任务，就是要做2021跨百年的主持人，特别提早2礼拜落南到高雄去做宣传，为跨年夜所有活动来做热场，现场的观众是看甲有够欢喜。 找我们三位主持人，因为呢，他是非常浮夸的，非常浮夸的，这样形容对吗？浮夸，当然要这个舞台3个还不浮夸吗？哦，非常还有这么浮夸的吗？对，所以要找胡瓜，哇，浮夸的找胡瓜，对不对？哇，太厉害，是。 这摆高雄市政府举办的跨年晚会，嘛是高雄改名满100年，相当有纪念意义的时刻。所以讲，规模是升级再升级，打造出3个舞台，以及号角响起，胡歌有金钟加持的卡数，提早到高雄甲观众见面。就是希望讲跨年迄一暝，会使有愈侪观众来参加，愈闹热。